最近小编一直酷酷扫，同事教会我一个神奇的止咳秘方——盐烤橘子。真的没想到竟然那么好吃，止咳化痰还能抗发炎，只要5步骤就完成。1. 放点盐巴，把橘子皮表面搓洗消毒干净。2. 浸泡热水大约10分钟。3. 去蒂头，接着放入盐巴，记得别把橘子皮剥掉哟。盐烤橘子就是要连着橘子皮一起烤，不然就会吃不到果皮里的抗发炎成分了。接着烤箱温度150到200度，烤10到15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真的超简单，赶快分享给你身边正在酷酷扫的朋友吧！关注良医健康网，看更多有趣健康新知。